嗨，各位小朋友，今天我们来玩海绵宝宝的新玩具。我们把玩具拿出来。我们有海绵宝宝，我们还有派大星，最后我们还有小蜗牛。这艘是海绵宝宝的海盗船，我们已经把它拼装好了。我们让海绵宝宝来驾驶这艘船，我们再让派大星上船，我们让小蜗牛也上船，我们让海绵宝宝带他们出去玩。我们让巴克队长上船，我们让凯蒂猫也上船，最后我们让佩奇上船。我们让海绵宝宝下去游泳，我们再让派大星下去游泳，我们让小蜗牛也下去游泳，最后我们让巴克队长也下去游泳。